我的名字是李子文, 我是一个12年级 Damascus High School 毕业生, 2018年毕业班。 我是8岁来美国的, 那时候我刚刚上2年级, 我这几年我学了好多英文, 交了好多新的朋友, 适合了好多美国的, 美国的教育机会。 对于我来说, Damascus High School 不光是个大学, 是个高中, 对我来说, 它是一个, 是个, 家庭, 是好多朋友。 这老师经常会帮助同学，帮助我。我从Damascus毕业以后， 我要上一个4年大学，大学里面我要学电脑工程。完了呢，毕业以后我准备当一个老师，或者当一个电脑工程师。